我们每个人有做梦的经验，梦醒了之后，空空如也，了不可得了。我们现在在这个世界，就像在梦中境界一样。确实，许许多多人在这个梦境当中，不知道自己做梦，受梦中境界的干扰，有苦有乐，感受不同啊。一觉醒过来，立刻回光返照，梦境里面的乐受苦的没了，梦中受尽受罪也是假的，也没有了。业因果报通通了不可得，这是梦境给我们的启示，这是梦境教我们怎样修学。那我们真正明白了，如梦人就在我们眼前，对人、对事、对物，都要学如梦人，别当真。过眼云烟，了不可得了。一秒钟过去了，这一秒钟里头，业因果报等于零，没有了。如果迷，我们把这个事情记住，记在阿赖耶识里头，遇到缘它会重演，会重播，这不是好事情。最好呢，当体皆空，了不可得。阿赖耶识里头不借种子，就是没有这个当案。事情过去了，就消失了。这也是美国修兰博士讲，把心里头的记忆清除掉。我现在不必清楚，我根本就不存，不把它存档。心地永远保持清净平等觉，清净平等就是真心，清净平等就是心德。处理事物恒顺众生，决定不放在心上。与一切人交往亦复如是，我们毕竟是凡夫，毕竟不是上上根性，我们遵从佛的教诲，我们只用一样东西存档，阿弥陀佛。除阿弥陀佛之外，心里面的档案是没有任何东西，只有阿弥陀佛。这是
断我修善里头，断究竟我，修圆满善。没有比这个更善的了。没有一样东西把它存放在阿赖耶识里头，变成阿赖耶识里面的种子，这是我。一切我没有比这个更我的。换一句话说，极善极恶是阿赖耶的种子。我现在极善极恶都不要，恢复自信清净心。自信清净心里头，一法不离，就是。一法都不执着，不执着一切法，包括佛法。啊，如梦人呐、啊！我们要得其真实的受用啊。那是真实之力。啊，得真实之力的人，当然有真实智慧。没有真实智慧，真实的力得不到。真实慧里头绝对没有偶然。啊，世间一切法无染放下了，千万不要被佛法污染了。佛法也是污染。啊，你们在实地看到，常常有许多人到这儿来，跟我讨论佛法。你们有没有看出来？看出来你们会在旁边笑。为什么？污染。他要不污染，他怎么会来找我？找我，我给他说的怎么样？没洗刷了，他又多一层的污染。那他把我说的他记住了，他放在心上了，又多了一个污染。你说麻不麻烦啊？啊！怎么样叫人不污染？释迦牟尼佛在般若会上用的方法，巧妙的极处。啊，他用三句话。比如说，善法者，即非善法，是名善法。这种说的方法妙极了。啊，说了什么，马上就扫干净了，就除掉了，痕迹都不留。啊，这好比是个公式，什么都可以带进去。啊，贪嗔痴是名三毒，三毒者即非三毒，是名三毒。啊，一切法都可以这样去念，念久了你会开悟，会得定，会开悟。
啊，这从《金刚经》上学来的。众生者，即非众生，是名众生。如来者，是名如来。啊，即非如来，是名如来。智慧的语言呢？啊，这真实智慧。啊，念头才起就扫干净了。啊，真正叫不执着。所以我们晓得，啊，了诸妄心，了是明了，诸是一切起心动念。啊，念念佛都是的。啊！但是我们今天要把念佛当真，为什么呢？我们去极乐世界，去极乐世界再把这个放下。啊，这是我们往生极乐世界一个工具，一个交通工具，没有这个不行。啊，了解大乘教义，我们用这个工具。我们也不执着工具，好，这个与心的相应，与阿弥陀佛相应，啊，不明这个道理，我拼命执着行，能往生，这了不得了，你心里头执着任何东西。都是六大轮回，只有执着阿弥陀佛是极乐世界。因为六道里头没有阿弥陀佛，六道里头没有极乐世界。执着这个名号，啊，它的果报就是极乐世界，就是阿弥陀佛。这个道理要懂啊。啊，我们今天如果是用贪心，啊，执着世间名闻利养，这个业是地狱，轻的是恶鬼，重的是地狱，决定不能执着。啊，要执着阿弥陀佛。要求生极乐世界，到极乐世界换一个环境，那个地方是修学的环境，啊，那个地方是最理想的生活环境，那个地方连最苦的名都听不到，叫何况又是。啊，极乐世界的人没有恶的念头，啊，一切不善的念头他不生，啊，他的心生都是善念，啊，他的行为都是利他，利他才是真正自利啊。这个话佛讲的太多了，菩萨祖师大德常说，我们也听得耳熟，但是没有放在心上，就是该放在心上的没放，不该放的放了一大堆，这个错了。为什么利他是自利，自他是一，是不二啊！自是自信变现的，他还是自信变现。你要不相信，想的这个梦的比喻，
啊，你在梦中不止一个人呢，梦中肯定有自己，不可能一个做梦的人没有自己，大概没注意一下，确定有自己，还有很多人，有你喜欢的人，有你讨厌的人，你醒过来想一想，喜欢的、讨厌的从哪来的？不通通是自心变现的吗？啊，醒过来之后立刻回光返照，整个梦境是一个心变现的。梦中的一切人自心变的，花草树木自心变的，山河大地自心变的，样样都是自心变的，自心变就是一体，自他不二啊。自他也如啊，所以利他是真正自利啊，这有道理的啊。那么换一句话讲，害他是真正自害啊，害自己啊，决定错误啊。因果的真理在此地啊，因业因果报不是吓唬人的，它是事实真相。换一句话说，是你起心动念、言语造作的结果。啊，起心动念，阿赖耶里面就结种子。这个种子预言其现行，它就造业，业感得的果报，就果报是自作自受，与任何一个人都不相干。啊，这一桩事情，任何人也救不了你，佛菩萨不能救。啊，你自己造。必须自己受，也就是要消掉。